一顿饭吃吃吐吐，欠揍，开个95克的罐头，让我舔舔，放一半就好。难得加一丢丢四叶草狗粮，卵磷脂捏碎，单梅2颗，有机胡萝卜，蔓越莓粉，玛丽羊去泪痕，兔肉冻干，小饼干。等把罐头吃完，就开始欠揍了，开始表演吃吃吐吐。只剩狗粮了，就开始吃吃玩玩，又吐了。这些狗粮吃了7分钟，我全部缩减了。饼干剩了，喂它又开始傲娇了。我就不吃。放地上，我走开，就开始吃了。叼到客厅去吃了，真是个坏东西。